我是李嘉诚，十二岁就开始做学徒，还不到十五岁便挑起一家人的生活担子，再没有受到正规的教育。当时自己非常清楚，只要我努力工作和求处自识，才是我唯一的出路。我有一点钱我都去买书，记在脑筋那边，才去再放另外一本。到我今天来讲，每一个晚上在我睡觉之前，我还是一定的看书。知识并不决定你一生的财富增加，当你机会更加多了，你创造机会才是最好的途径。每个高级的同事他们都知道我最紧要是要有后会，他开会之前对方呢是明白了转型成怎样，而我也都明白他做的是什么事。那大家变做呢，开会之前做了 homework， 不浪费时间。有些人呢他只是懂得跟你讲困难，咁佢係想希望你幫手幫佢諗佢困難點解決，而最後呢實在嚟講，佢嘅準備如果準備得好呢，往往佢嘅提議應該係最好。而等於你譬如簡單咁嚟講，你一個總司令喺一個集團軍嗰度啊，個統帥，你唔通去攞支機關槍，你好過嗰個機關槍手咩？你去炮兵嗰度，個炮兵個部門，你都未必及得嗰個炮兵操縱嗰支大炮咁好。你一定咧，但係你個集團軍嘅，你總司令你唔會管嗰啲，你只係懂得咧呢個運用個戰略係點樣，所以整個組織係好緊。Louis， 你嗰一段嘅事業。几乎百分之一百是靠冇命运可言的，靠你的工作，那个辛苦，你的工作能力而挣到钱的。投入好紧要，你要对你的事业有兴趣。今日你对你的事业有兴趣呢，你一定个工作。我晒个表面谦虚，但是根本呢是好骄傲。因为点解骄傲呢？你人家喺度反嘅时间，你求好嘛？自己呢，大家都系受咁少嘅教育嘅同事，你日日睇到佢呢保持现状，而自己呢日日个学问好咗，一样咁嘅人做事打工好，我一路呢系上去。所以当我自己做生意嘅时候呢，我自己警惕自己嘅，话你呢个骄傲嘅心呢，如果有嘅时候，迟早你一定中崩。所以我先至做个公司名，用做长工就系咁样。长工不择晒流，即系唔嫌弃你晒嘅河流、晒嘅泉水，我都吸引你。如果唔系，点能够成为长工？